你看它那两个它就在水面上粘一下。哎，不是，它那个耳朵旁边那两个长的长寿毛，哎，看见没？啊。它正跳来跳去。哎，真的，它有两个长长的那个耳边的那长寿毛。啊，你说那鹅呀？不是，就那个黑白的，你看见没？哦，是。等到它要是脑袋一动，哎，你看它是下面吃东西的时候，哎，你看一会儿，这个那个使我想起有一个中国的那个小男孩，梳头发，把后面那个前面剪得短短的，后面那个脖子那留一点小辫子似的。你看它那个，这是什么鸟啊？不知道，真不知道，就是不是叫 American Goose？